这里面的功能你熟不熟悉？反正就是要，反正想到看到什么功能，你就马上要知道在哪里就对了。好啊，这样才有办法很快把一个简报给做完。好啊，第一个啊，请各位针对它题目要求的哈去做了哈。但不过好像第二个功能，它好像只有辐射一，没有辐射二了。不然如果没有辐射二，就辐射一代，因为我们本来预期这边的版本是2010的，但是它现在这学期突然改成最新的2016哦，所以当然会有点落差。不过没办法，反正一样还是可以做出来。我们主要还是去练习功能的熟练度为主。好，OK。所以第一个哦，我们先针对投影片一显示格式，投影片一标题做这些动作。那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哦，先把那个框框选起来，字的大小是多少？72，所以字把它放72。第二的话就是字中啊，字中分两种哦，一个是这个有没有？这边有个字中，对不对？还有另外一个对齐文字的字中，那这两者有什么差别呢？其实应该看得出来吧，一个是水平的，一个是垂直的哦。OK，所以哦，这边的话对齐文字字中就是这个，哎，把它放在这个框框的垂直位置中间，好，那这样的话，这两个啊，阴影跟加宽 10PT，阴影在哪里呢？其实这边有一个有没有？S 自源阴影，就按下它，它就有阴影的效果，看得出来吧？哦，有差一点点哈。那再来的话，自加宽的话，我习惯从这边自源间距加宽多少10 PT 有没有？十个点的意思啦哈。10 PT 的话呢，就是看起来有没有不一样呢？好，按个确定。哎，有没有发现它有跟没有看得出来差别吗？哦，有比较宽吧？如果你觉得 10 PT 不够的话，哎，这边好像也有。它这边是怎么样？它变成如果你要快速的去设定，有没有？它就可以让你快速设定。啊，其他间距，哎，好像也是切到这边来。所以你从这边跟从这边结果应该是一样的。哦，啊，这边的话呢就 10 PT，啊，如果 10 PT 不够了哈，20 PT 按确定，哎，感觉宽一点。好，所以呢，待会有个变化题哦，请各位就是利用类似的方法哈，啊，把它另外再做一个简报哈。第一个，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就是鲜明效果，但是记得哦，是标题的文字框，是框框的图案样式哈，所以特别注意你要看懂关键字嘛，图案的样式。那这个放哪里哦？特别注意哦，如果你熟练的话哦，应该马上就知道在格式里面选它，它一定会有个对应格式好。啊，其实因为哦，这些功能哦，只要我是建议真的，如果你有考过证照的话，这些东西都非常熟练。因为我自己也有考过了，像 MOS 我也去考过，像 TQC 我也考过，哦，所以基本上哦，这些功能放哪里，就基本上会等于是烙印在你脑海里面，放哪里就大概知道。啊，接下来的话呢，请找到图案样式，有没有看到？所以这边到这里，点这边就可以了哦。所以你把它点击这个框框，然后它会出现呢。鲜明效果蓝它题目要的是深蓝是蓝色，不过这里好像没有蓝色，只有深蓝。那它要辐射二，可是只有辐射一，所以我们干脆用这一个好了哈。OK， 代替一下，好，这样就做上去啊。当然，如果你不要这个效果，你其他你会发现哇，这么多效果，哦，感觉各式各样的变化哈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针对什么副标题文字啊？所谓副标题文字就下面这个框框，所以一点里面二点框框哦，记得哦。你做练习的时候，尤其像以后如果参加考试哦，点错位置就没分了，哦，因为我以前就遇过类似的问题，因为刚开始不知道啊，想说哎习惯就点啊，或者是说你用选的，其实这样也可以，不过比较容易出问题。我是建议你刚才点框框一下。这样设定会比较没问题哈。好，那里面的话怎么做呢？第一个，大小是48，深蓝色，48深蓝色应该没问题，但是是要粗的虚线底线哦，虚线哦，哈，给底线哦。那怎么做？这边的话一常用48，找到48，然后呢再来做什么呢？48蓝深蓝色颜色的话呢，点到深蓝色。那虚线的底线哦，底线你想说，哎，上面有底线吗？有，可是问题它是什么呢？一般的底线。如果你要进阶的底线的话，在哪里呢？哎，我讲过哦，有没有？躲在这个机关里面，所以你就点这个机关，然后呢，找一下有没有那个虚线，有没有底线的样式？有没有看到？点一下，它要是粗的虚线哦，粗的虚线是哪一个？
哎，有没有发现大概中间的时候、哦、出虚线了，你看马上找到、哦、有没有点状的往下，这个就是了、哦、因为呢这个大家要熟练了，主要啊，其实这个题目并不是要 考你啦，主要是要练习熟练度、哦、所以点它，然后呢再来的话呢，它要什么颜色的底线呢？它要的是、哦、深蓝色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嗯，出虚底，但是它这个叙述有点怪怪的，是深蓝色的还是两个都是呢？这个叙述好像有点不太精确啊、哦。好，这边的话呢，它后面有一个深蓝色，不然我们就先点这边一下啊、哦。出虚线深蓝色，按确定。好，这样的话又一个出这个哈、哦、结果出来。那我看一下，因为我之前做的，我看一下这边是不是那个第一个啊、哦？对，差不多一样的效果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把那个就是刚刚讲的部分呢、哦，这个第四题给做完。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啊、哦。那后面的话还有第二到第七，好，第二到第七。